分享给喜欢柴火炉的朋友。柴火炉呢种类很多，我有幸体验过几台，都是目前比较流行的。今天先聊聊这个多功能绿炉，用了半个月了，分享一些心得哈。首先，做工和外观比较精致高大上，体积不大，家里、帐篷里都能用，搬来搬去也比较方便。有颗粒和木柴两种燃烧模式。先说烧柴，烧出来的火是不错，但每次放柴量有限，所以嫌填柴麻烦的朋友一定要用它的颗粒模式。填满1斗颗粒，最小火差不多烧1晚上，中间不用任何操作，特别适合懒人。上面的这个面板呢，用的是5毫米厚的不锈钢板，最高可以达到400摄氏度。然后下面呢是烤箱，这个呢是我特别喜欢的一项功能。今天我烤的是包子，哈哈。所有柴火炉的一个通病，就是它的热量呀会被这个炉筒子的拉力快速的吸走。解决这个问题啊，最简单的办法就是让这个烟囱在室内多一点，可以安个弯头。这是个人使用心得，仅供参考哈。咱们后边再聊其他牌子。